农民工揣着一年的辛苦钱，准备连夜赶回家给儿子过生日，谁料半路上遇到了突如其来的暴风雪，卡车侧翻到沟里，油箱也撞破了。大叔死里逃生，爬出了驾驶室，望着漫天飞雪，无助的抱头痛哭。为了不被草原上逐渐袭来的严寒冻死，大叔只能点燃轮胎取暖，结果火苗却借着风势点燃了地上的汽油，汽油很快将卡车引爆，大叔也被炸出去几米开外。可暴风雪丝毫没有停止的迹象。为了活下去，大叔只能踉跄着赶路。经过一夜跋涉，大叔终于看到了一处小小的毡房。然而毡房外守着条狗，毡房里的女孩也不肯让他进屋。你走，我家没男人，你快走开！车翻了，没地方去了。这外面太冷了，你先让我进去。我是满家人的朋友，你不要害怕。女孩十分警惕，下一秒便要放狗咬人。大叔被吓得连连后退，抱怨女孩